今天以这一个当事人的身份啊，提出刑事告发状，包括有个资法、妨碍秘密、涉违法跟国安法。当时我还不是任何的公职嘛，哈。那被跟拍，事后想起来还蛮恐怖的。黄国昌啊，过去在相关的记录里头啊，他打官司好像也没赢过。我被民进党这些政治人物滥诉啊，其实也不是第一天了，泼了粪不用负责任就跑，这个就是民进党惯用的伎俩嘛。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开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左边第一位，康社界立法委员林俊宪，大家好；资深媒体人李公南、黄昌夏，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陈同豪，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台北市议员游淑慧，大家晚安；资深媒体人邵逸夫，大家好；财经专家徐清煌，吴哥好，大家好。好，那今天呢，那接下来很快就要到了中秋佳节了，在中秋节的这个时候，当然所有全国我相信大家最大的一个希望就是希望花莲光复能够尽快恢复到正常一些生活，然后希望呢，不管是在居家生活啦、水啊、电，各位知道，你就算这么多的产值招人下去，而且看起来那中央呢，包括部队啦，包括国军的兵力啦，全部都下去，一切只有一个想法。至少在过节这一天以前，有一个正常一点点的生活。接下来还有一条漫长的路，那包括各界的捐献啦，或各方面，希望能够帮同胞们，大家能够在未来路上面能够尽快恢复好。这个待会儿现场人们也会跟观众朋友提到最新的一些的状况。但除了这个以外，那当然就是大家会关心到国内政坛现在出现的。来，创下，王一川提告了，告黄国昌，告了7个人。他告这7个人，然后包括今天媒体上也有报道出来，就是对黄昌来讲的话，是不是有一些包括陈时中当时被拍的一些，跟他真的都有关系吗？其实黄国昌的现在心情应该百感交集因为我们先前讲的大灯泡小蜡烛，没有2个太阳然后自从柯文哲出来之后，黄国昌好久都不是主角了。但是最近这1个礼拜，因为狗仔门的事件。国昌调查组事件，他都是主角，而这主角以后呢，已经最后呢，他越来呢越像柯文哲一样，将来可以控诉台湾的司法有问题台湾司法在迫害我，因为呢，王一川今天又去告了，告他的话就是因为那个跟监的事情嘛，那报了妨碍秘密，报了国安法，那国安法当然是指涉后面的资金，那当然后面到底有多少证据，检方会不会动手？动手之后，因为国安法应该是高检署直接办的，那这样子下去，他当然也是一个希望有个东西开始顺藤摸瓜，把这个整个狗拽我们一直很关心的背后的运作、背后的资金到底有什么问题，整个把它调出来。然后在这里面呢，这一次呢，从那个不起诉书开始，大家都是什么圈什么圈什么圈，然后这一次呢，名单。因为透过这段的发展，名单呢也就7个人，统统被告了，包含这个李丽娟。那李丽娟呢，到底是不是黄国昌姻亲？有人说是，有人其实也没那么清楚。但是呢，他的这个凯斯到底跟《民报》、跟这个林传媒、跟黄国昌，还有那个吹哨者协会的关系，都把他告进去。那这个李丽娟呢，就是他锁定，当然就是你里面的资金，里面的运作。那至于这些人呢？那这些人的话，到底你们跟这个过去的狗仔队的一个运作里面，包含你们的支出的报销报账，包含你们是不是有领到酬劳，如果真的检察官动下去，可能过一段时间都会有一个结果，而当然核心就是黄国昌。那黄国昌呢，在这样的一个情况里面呢，他因为黄一川早就预告嘛，所以他昨天呢马上开始首先我是战神，我不怕。所以又把王一川骂了一顿，又一个蠢货来送头，明天北检要告我，所以他就是我藐视你王一川。他说他对烂树从来没有输过，烂树没有输过，然后他就要拉上去，想透过北检豢养的鹰犬，这个就已经是跟阿北的语言是一致了，来搜索我的低潮，进行政治街访，顺便查，所以他是说你们不是针对我，你们是针对那些揭弊者。那些吹哨者，他已经把它无限的扩张下去，然后这才是真正目标。然后呢，千万不要低估民进党无耻的程度。然后以前有一位民进党的绿营，前一阵子告诉他，千万不要低估民进党的无耻程度。所以他对这件事情呢，他不对那个事实面，
他是在政治面就是民进党在追杀我，但是他这里面呢有个很特殊的底气，就是阿北有声援他，阿北特别又讲国家应该保护人民，要依法论法，司法不处理真正的弊案，只是打击政敌，伤害无辜，甚至去追杀真正追弊的人。这个阿北的说法好像在这边。那当然我们看到那个画面嘛，那个画面呢，其实我们当过兵的都知道。你说那个谁跟谁，就这个画面。对，右后方一步，那就是小弟跟着长官。然后他们呢是很特殊的同车之后先下车再迎接。你看这个规矩多好，那然后后面谨慎的跟着右后方一步。那当然后面到底阿北是他自己发的脸书，还是有人授意发的脸书？为什么这个时候那个徐福他们要讲说去阿北，他的脸书也不是他自己？那个其实往前推一点，因为那个时候阿北还没出来。对啊，那个时候一定是嘛，那时候当然不会是他发的。那时候他会讲这种话，其实可能是跟那个北检抗告的有关。但是不管怎样，就是阿北已经跟你谈了。那为什么会有这个画面出来？其实这里面也看到，未来柯文哲跟黄国昌显然在车上或前面的时间谈好了，就是关于88会馆啊，关于那些保险箱啊，关于冷钱包的事情，知道了然后后面看着办，后面就乖乖跟着我。所以阿北的那个动作，其实应该是一个刻意的呢，就是至少就是阿北已经选择跟你站在一起，那黄国昌也是紧紧的跟着。所以这个案子就会直接的就变成是他们两个人会变成是一个面对民进党，是政治破坏，然后去反驳他们是政治跟监、政治侦防。所以现在呢，黄国昌你可以看得出来，他跟阿北的策略一模一样，司法上真正法律上的事情我不跟你谈，局限了立刻上纲上线，到了政治上的一个对垒。然后政治上呢，那管你真假。只要他的途中信了，他就想个办法从这里面继续前进。OK， 创下最后那句话意思是说，黄国昌所有这些作为或讲法，也没有寄望所有人都相信。那只要支持者愿意相信，你想想看，连柯文哲现在那涉及到这么多的案子，支持者都相信，你没有什么道理。黄国昌现在这个事情，他的支持者不相信。问题是，即便不管支持者相信与否，在台湾政坛像这样的事情，或者在法律上面，到底总是要做一个厘清。但是刚才创下拿那个黄国昌脸书发的那个文，军委员要不要先回应一下？他上面讲最后那句话说，绿营大佬跟他说，不要怀疑民进党什么无耻的程度啦，或什么，他从来也没有输过，你们就只是想要透过鹰犬去看他的低潮。就只是这样。这绿营大佬是可能郭正亮吧？前绿营大佬，好是前，所以才会说他也不算大佬，他年纪没有比你跟我差不多，跟你我差不多。他比我们大，大一点点而已啦，大几岁？你看你们都同意，你看，但人家出道很早啊，哦，因为这个不一定是法律问题，那绝对是道德问题啊。好。那道德问题在哪里呢？就是你当然可以跟拍嘛，那你这个法律上怎么样让司法去做？但你跟拍的对象这个就有问题了，因为你的标榜的是你要揭弊嘛，对，好，你要对抗贪腐嘛，揭发贪腐，对抗独裁嘛，好，那你为什么跟拍陈佩琪？你为什么跟拍柯文哲？这个是不是确定的？刚才你讲的好像创下讲的蛮肯定，不必去搜黄国昌的低潮了。谁最清楚黄国昌跟着谁做哪些事？我看林传美一定知道，陈升清一定知道，对不对？好，那现在我不晓得台钢高层知不知道？好，但是我看在关一个媒体很少，台钢是马上就决定，对。马上就决定收掉。9月29号决定。29号就是一来请陈清回来谈完以后，马上就决定要收了，非常快。比如说当天下午谈，一听完陈真清讲的，现在开始停止发稿，今天开始都不可以发文，所有东西冻结，然后即日起清算解散，那他听到什么？对，听到肯定就是蓝绿白，你三个都跟吗？这个因为我今天有看到那个李正浩的脸书也写了，他写的就更进一步，也就是说，陈澄清把他知道的黄国昌弄了哪些人，
那也应该也当场有讲，哦，所以李正浩刚刚在演书上，他也直接提出质疑，就一样的，那你为什么要跟拍陈佩琪？为什么要跟拍柯文哲？因为你说你是揭弊嘛，就对抗独裁，揭发贪污。好，那你跟拍那么久，其实你丢出来有哪一件是弊案？对不对？那如果勉强讲的话，有一件是什么105号码头，那你又马上否认，跟我不，那件跟我无关。那你其他的那个红灯右转呐，那个路边违规停车啦，就这些事情啊。好，这些事情当然违规的人也不对啦，但是那不是弊案，对，那不是弊案，你应该说那是违规，法律上那个违法跟违规当然也不一样，所以你这个不是揭弊啊。那你如果揭弊的话，你为什么针对陈佩琪呢？听说了，如果有，陈佩琪应该有吧？我看起来经过综合的判断了，好，那林传媒应该陈佩琪去看豪宅那件事情是林传媒先公布的，全独家有趣哦，全国独家啦。就陈佩琪去看豪宅，然后林传媒登出那一篇的时候呢，他并没有这个就是他那一篇没有记者的名字啦，就直接林传媒啦，类似像什么发稿中心这样一类的啦，所以没有记者的名称，但是就发出来这个陈佩琪去看豪宅这一篇。OK， 应该说了啊，那知不知道偷拍陈佩琪是黄国昌？黄国昌本人一定知道。知不知道偷拍陈佩琪是黄国昌？黄国昌本人一定知道。林传媒高层应该知道。那台钢的高层现在不知道知不知道？可能也知道。还有一个人现在应该也知道。谁？陈佩琪本人。你要想一想，你是不是被偷拍嘛？因为你去看房子怎么会闹出来？你从来没有怀疑过嘛？好，那现在告诉你，首先独家揭发你去看豪宅的，竟然就是跟黄国昌有那么密切关系的媒体。那如果以柯 P 智商157，难道都没有一丝丝的电光在你的脑波里面回转吗？但是你记得我上次来节目，应该很久以前对，因为你一直忙，最近比较忙啊。我说柯 P 在这段期间再怎么样都会支持黄国昌，他们两个再怎么样一定是结合，所有的血海深仇先放一边。那如果有发生这个事情，现在应该很清楚，甚至可以说对柯文哲来讲不一定不好了，我可以呼吁这些小草，因为黄国昌会更听话，只要柯文哲一句话，说小草们偷拍我的是黄国昌，那黄国昌一定粉身碎骨，一定膝盖撞一块，对不对？所以黄国昌现在的态度一定是更加的恭敬了，这个对柯文哲这个一定是，因为就好像你的手下的人要暗算你，被你发现，你暂时留他不杀，对不对？我认为是早晚了，因为背骨在后面有骨头会跑出来，好，对不对？好，就是那像他如果会背叛，听说也背叛自己的金主，背叛自己的老板，其实偷拍陈佩琪，黄国昌应该算是立委了，那时候已经是民众党，那选后了是立委。如果他有在那时候偷拍，如果有拍的话，他已经是民众党的立委，你可能偷拍老板娘，去看房子，其实如果偷拍到自己人当做自己人，应该说，你可以跨除了，你被偷拍，或者是这种东西，根本直接就档案删除嘛，对不对？放火烧掉嘛，对不对？那跟百官行诉一样，放火烧掉。古时候那个记者狗仔搞不好还杀人灭口，对不对？你现在不是你丢给媒体去报道，这个我是不知道啦。那一般这种行为一般人做不出来，非常人之所为，一般人绝对不敢那他没讲嘛，不很凶的啦。不过当然你说像陈佩琪有没有被跟拍，然后柯文哲有没有被跟拍，还是有人去知道他看房子爆料，这个恐怕后面会慢慢大家再慢慢浮现出来，到底真实的详情是什么样。可是今天在媒体上，来秋航，媒体今天又多了一个，对 ，OK 好，当然这里面黄章一直觉得这个诉讼他不会输，那他觉得你们只是什么鹰犬要来看低潮啦，所有这些。
可是今天这个过程当中，还记不记得陈时中当时有一张照片？那个时候是，然后跟有人吃饭出来，然后结果后来被拍。那个时候这个报道出来的时候，好像是徐小新，是小新爆料出来的。结果今天呢，劲爆出来一篇是讲说黄国昌有没有背叛他的企业好友，害狗仔去拍这一块的 story 过程是怎么样？对这一块啊，让大家觉得看的也是叹为观止啦。就是黄国昌的袭击范围基本上跟无差别攻击是一样的啦。什么叫跟无差别攻击是一样的？就是你爆料哈，就是你再怎么样要跟监啦，或者你希望从对方身上爆料啦，你要针对哈跟你竞争关系的人下手，这也没有问题嘛。或者说你觉得这个哪一个人身上有弊案，那你想要从他身上去查一些资料出来，这也没有问题啦。但现在看起来不是哦，黄国昌第一个，他这个攻击的对象几乎是无差别的啦，即便连跟自己好朋友有关系的呢，他都下得去手啦。那第二个呢，他是看起来呢，他跟监或者说他进行要跟监的对象呢，跟弊案本身好像也不见得需要有关系啊，只要有话题性，只要可能有新闻性，他看起来能炸，他就想要让他把它炸出来了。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今天哦，现在已经不只是周刊，还包括劲爆哈，就他们所报道这个内容呢，今天也让大家吓一跳了。为什么呢？因为这篇内容你看标题的时候是在讲说。黄国昌要那一位这个谢信恩，现在不用叫他 S 记者了，就谢信恩他要谢信恩扩散当初偷拍陈时中的照片。那当初的背景我要再强调一次那个时候是在2022年的时候呢，这个。陈时中然后参加了一个参叙啦，那他跟了一位同行的一位女性的友人，然后这位女性的友人呢，两个人就等于是双手十指紧扣啦，然后就是这个画面被大家大做文章啦。但是要讲清楚，但是真的很重要，这个跟他十指紧扣的女生是看起来应该是因为陈时中有点醉意，然后呢，这位女性呢，她是牙医，然后是副院长。重点是她的先生也在旁边，所以换言之，那个是友谊之间的搀扶的动作。但是因为你只看图说故事，截取中间那个部分，你就会把它放大成为说陈时中用咸猪手，当时就是这样子被把事情渲染到歪楼的。结果呢，你知道这件事情呢，黄国昌要谢信呢扩散陈时中偷拍陈时中的这个照片，这里面让大家吓到的剧本其实有2段啊。第一段是什么呢？是这个照片呢等于是说这个是黄国昌的一个企业主的朋友。那最重要是这个企业主的朋友呢是黄国昌的金主，然后看起来跟林传媒也有关系。那么这位陈姓的金主看起来是这个。某物流前营运长这样有没有讲得更直接？你要直接讲名字也是可以的。那个林传媒的第原始投资人不是就是某物流的前营运长吗？对，陈什么权这样？好，不是你们大家都已经快把所有答案都讲完了，然后再继续。然后呢，就是这一位友人也是这个某物流的前营运长。然后呢，他告诉黄国昌说，这个饭局参叙是他办的，他邀请了陈时中。所以你要想说。他是他请陈时中来，当然是善意的饭局嘛。但是呢，他跟黄国昌讲了这件事情，无意间提到了之后呢，黄国昌，你有办法想象吗？就你跟你的朋友提了这个饭局，你的朋友呢，真的就找了一个跟监部队来偷拍，这是一件不可思议的事情这就好像好了，我们就直接讲。那有一天我就直接跟上空人讲，上空。那过2天我刚好有一个机会邀请俊宪然后东豪啦、淑慧啦，让大家吃个饭 ，OK？ 然后我就派了徐君煌去偷拍，不是我聊天我讲一下，然后你就这样，不是那我这个东道主，然后来再来，然后呢，这个要到现场去偷，就等于说这个狗仔跟监部队去拍完了之后呢。拍完之后，这个事情，因为那个时候呢，这个企业主大概也不知道说那个他要被康的事情他准备把它给爆出来爆料的事情因为这件事情很有趣这一件事情呢，资料有没有给了这个当时林传媒的社长陈升清？有，他是有给他的就黄国昌这个资料呢，透过谢信呢是有给了这个林传媒当时的社长陈升清，给了之后，你知道陈升清在做判断的时候，跟我们多数人是一样的。第一，这一位就李雅玲跟陈时中也不过就是靠近了一点而已，双方也看起来没有什么逾矩的动作。就我们跟很多友人就喝醉酒或者喝懵的时候呢，你会这样握住他的手，这都不是什么奇怪的事情就像这样对，就是这样。这我绝对没有性骚扰这个上空的意图，这样没有十指交扣。别了，示意图就好，示意图就好。所以就是十指交扣是不容易的。然后呢，这个当时陈升清判断觉得说这也不就是靠近了一点，然后呢，
她的老公啊，就这位女牙医的这个老公就在旁边，所以他认为说这个登出去这个也没什么，所以呢，这个当时林传媒的社长陈升清呢觉得说啊这又没什么啊，到底是要报什么？所以他压了一段时间都没有要发出去，没有要发出去，就有人抱怨了，谢信的人就抱怨了嘛。听说他在群组里面就一直抱怨说，这个陈升清呢找各种理由压下来，就不肯要发这一条新闻。结果呢，这一件事情他不发就不发也就算了嘛，不发这个要找地方发，然后呢，当时打个岔，陈升清知不知道那个的主人是谁？主是谁？知道，他知道吧？他知道是他老板请客吧？那老板是你说的。好，我们几乎把这个当时林传媒的老板啊，以及这位这个前叉叉货运的营运长的身份都快揭底了啊。然后呢，也就是在这个情况之下，黄国昌很坚持这一件事情一定要散布出去，一定要让它被报道出来。所以呢，这件事是连当时陈时中当时这个事情呢，是连林传媒都不肯报。然后呢，看起来要报呢，这个也有一定的新闻上的难度，但是呢，他就选择把这个东西呢，后来给了徐巧芯，让徐巧芯去爆出来。爆出来的时候呢，就讲陈时中跟这位女牙医之间呢，他是对他伸出了这个用咸猪手来做形容，所以整件事情呢，就把它搞得好像是一个绯闻案一样。但等等，即便讲到这个地方，你会发现这件事情还是没有任何跟弊案有关的成分。换言之，因为你知道啊，就是不管是在什么情况之下啦，你要爆人家的料哈，你要去跟，就算是过去的狗仔，你都有个原始的动机存在啦。那何况哈，就政治上的动机再怎么样跟公共利益相关的弊案就是弊案嘛。但陈时中被约吃饭的饭局，还是你黄国昌的金主的这个约他的饭局，这里面到底跟弊案有什么关系？不但跟弊案没有关系，你早去拍就去拍，去拍的现场过程从前面到后面。一丝跟弊案都没有关系，但就抓着那个实质请扣在做文章，然后连这个部分呢，是连林传媒当时自己呢都认为说这件事情报不出去，所以这很有趣哦。因为我后来发现林传媒当时呢，其实他作业分两个模式，就是如果是黄国昌 pass 进去的，他觉得可以刊的，他会用林传媒，然后就报道出来，台北报道就结束，然后不会有压记者的名字，然后呢，但是这个事情如果不是跟黄国昌有关的，是他们自己做功课查出来的，包括你看黄国昌后来认为那个105码头严宽恒的案子呢。即便那个案子，你要知道，那有一大段，其实我们讲最关键核心是林传媒记者自己去查的，而且当时他们是很认真的看了国会的质询的片段，把逐字稿 key 出来了之后，这些记者才找出来严宽恒国会的质询跟105号码头，然后当时又找了这个台湾港务公司的这个董事长，然后到现场去质询，是这样子这个抽丝剥茧才找出这些关系哦。所以那个部分呢，你看。就会有记者名字在上面，因为他们认为这跟黄国昌没有关系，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你可以看到像这样的新闻呢，则是连林传媒台北报道他都不愿意放上去，连这样的新闻他都不愿意放上去，然后所以他只能选择的操作方式呢，就是丢给像徐巧芯让他去报道去发挥出来，然后就变成一个政治上呢第一时间难以查证的政治攻防，但是很容易在社群时代里面透过这些社群媒体，不管是这个脸书啦或者是 LINE 啦，就啪的一下就出去了。当出去了之后呢，第一时间当事人还难以说清楚的时候呢，马上就被贴上一个标签，所以呢，这种方式对黄国昌来讲，他也变成是一个攻击的武器耶。所以呢，这种方式对黄国昌来讲，他也变成是一个攻击的武器耶。可是呢，大家会觉得这个事情出来了之后呢，其实你知道很多人的心得是什么？很多人的心得是，第一个是黄国昌果然是无差别攻击啊，在打击的时候完全没有发这个完全不分对象的，他唯一分对象的就是这件事，我要让他出来，但是是由我黄国昌亲手把球打出去。还是我让其他人来打球，打球的人是黄国昌还是其他人的差别而已，但是球是一定要出去的，该被炸伤的那个对象就一定要让他被炸伤。然后第二个，大家会更好奇一件事情啊，是黄国昌2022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你知道黄国昌在2021年的时候做了什么事情吗？黄国昌在2021年的时候发了一篇脸书发了一篇脸书讲什么呢？他呼吁一个人要辞掉他的工作，他呼吁谁要辞掉他的工作？他呼吁赵少康要辞掉他的媒体职位，因为他认为赵少康呢，他就是呢
这个媒体人，但是呢，他跨越了媒体跟政治应该有的那条红线，然后认为掌握大权的第一线的媒体人，然后又是政党的次级团体，就战斗蓝的这个领导人，他认为这就是标准的，就是你应该要辞掉你的媒体的职位。结果，2021年的9月12号发了这篇脸书，然后后来你就看到黄国昌从2022到2023，从2023到2024，从2024到2025，因为今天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报道踢爆黄国昌这篇独家的媒体，他的总编辑还告诉你说，这样的行为持续到今年5月的时候都还有。所以换言之，到今年的5月都还有。请问黄国昌有没有一个政党党主席的身份？有吧？黄国昌有没有一个不分区立委的身份？也有吧？黄国昌有没有一群在手上可以替他效忠、替他去拍照片跟监的团队？看起来，如果媒体之前揭露的LINE的对话群组为真，而黄国昌到目前为止也没有否认，那这样的话，黄国昌不就成为他自己呼吁要辞职的那个对象了吗？所以这一篇哦，这个5个观众朋友。这一篇哦，大家现在把它当作是一个经典朝圣文呐，很多人特别要去朝圣。当初照那个黄国昌讲的话，怎么这么快才3年4年的时间而已，迅速的像回力镖一样打眼，自己有这么快速的？所以你看有多少人在下面留言呢？还用那个上车舞的这个歌词在揶揄黄国昌啊，包括什么呢？帅，好帅，国昌老师有够帅，快点来看笑话，不然等等删掉了。哇塞，国昌老师真的好哇塞。然后说这个朝圣，这个昨日国昌打脸今日国昌啊，然后下面最后一句叫做哇塞哇塞，国昌老师真的好哇塞。好，你看上车舞里面的歌词呢，一句一句都套到黄国昌这里面去，然后再朝圣黄国昌这篇文章，所以你就可以看到一件事情哦，就是黄国昌在整个过程里面啊，这个对于自己昔日讲的话，跟他现在所做的事情呢，看起来形成很大的反差。但是在这边我要讲啊，今天我们看到王一川提告的行为，对不对？我跟大家说，它里面其实有两段的金流是引起大家会关心的啦。第一个是这个，你可以看到哦，为什么王一川这件事情跟凯斯这家公司哦，这个据说是黄国昌的姻亲李丽娟在里面当负责人这家公司。这个资讯为什么重要？是因为这一家公司哦，这个现在从王一川那边资讯是，那4个跟王一川的人劳保健保资料是在凯斯这家公司哦，但是这一家公司本来资本100万，可是却增资到资本1500万。如果实务上哈，你有开公司增资过的，你就知道，你要多那1500，那个多1400万，请问你要不要把钱存到那个存款簿里面去，公司账簿里面去？然后呢，这个拍下来验资，当然要，你要经过会计师认证验资的程序之后呢，在你登记，比如说台北市政府，你在那边做银登的，在那边各个地方，他才能够帮你去做变更。换言之，1400万怎么来的？因为你现在这么大额的数字，你跟银行说，我1400万用现金要去做我的增资要存入的话，公司户通常银行这个第一时间。要么就是你要证明这个资本来源，要么是请你最好不要这样做，要用汇款的。那换言之，如果他是用汇款的话，那个金流从哪里汇进来的，一装下去，请问金流是不是就很清楚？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这一些人，我们讲那4位哈，就是这个劳健保挂在凯斯这家公司的。然后凯斯如果有支付给这4位任何的报酬的话，请问一下他的金流进出有没有资料？因为黄国昌的讲法是说，是吹哨者协会做的事情。如果是吹哨者协会做的事情，不是应该由吹哨者协会来做付款吗？但是为什么他劳健保是挂在凯斯里面呢？是挂在凯斯里面，那薪资是由谁来给付呢？所以这里面这就是为什么王一川提告之后，如果后面要再去查这些金流的话，恐怕那个金流的蜘蛛网被揭露了之后，是大家看了之后会更吓一跳的事情。OK， 现在看起来，当然你说李玉娟跟黄昌有没有姻亲关系？黄昌大概讲说，你们就说姻亲，什么姻什么亲，到底是哪一层？好，那反正因为现在提告了。东豪，你自己看这几个案，黄昌的话，你有听到？他跟你讲，他从来没有输过，烂数的他从来没有输过。又有一个人要提头来了，然后所有这些他讲了这样一些。那从谢先生那个案子，当中央社告以后，北检分案那是重案组是在办这些重大型案组嘛。所以现在看起来，然后当王一川也告。这几个诉讼一路往下，虽然对黄昌的解释他说没有什么，你们就只不过要用鹰犬那个词什么鹰犬哦，要叫北检鹰犬来看我低潮。可是如果真的像刚才青黄讲，包括有金流，这个一定会查嘛，包括金流，包括所有这些查下去，会查到什么？会查到什么？我没有查，我也不知道。但是我确定有一件事情，他一定有起诉或不起诉嘛，那起诉大家都看得到嘛。
不起诉就不一定大家看得那么到。没有啊，不起诉。上一次王一川就是因为不起诉，因为王一川告对啊。关键是哪怕不起诉，他也看得到，他也会有一份不起诉书。是啊，那大家好奇的是什么？那么把这个事情拆2个部分哈，就是当黄国昌是一个律师的时候，没有立委身份的时候，搞爆料、搞狗仔，那是一件事情。那从2024年2月1号，他有了这个立委身份，然后后来又接党主席，养狗仔，我觉得又是另外一件事。所以这2个还是我觉得稍微区隔一下。那大家觉得好奇的是说，当然他跟的对象都比较特定的，钱从哪里来嘛？3夫也有问到嘛？我哪有？你没有吗？我们不是有一起找人吃饭吗？不要栽赃我。好了，你不承认，到时候也有狗仔会把你排出来。上一夫才不怕狗仔，他唯一担心的是他的朋友会曝光。那这个告下去之后，你一定会去查嘛？一定会去查嘛？因为王一川告的项目非常多啊，从国安法到个资法到刑法的那个妨碍名誉都有。真的需要每一个都成立吗？不需要。当然，重点是可以查嘛，因为只有检察官可以去查金流嘛，可以知道凯斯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嘛。因为凯斯投资很多东西啊，凯斯还有投资求真民调啊，凯斯还有投资民报啊，所以我们才会讲那个故事啊。民报那个张敬源主事的时候，看到求真民调的东西的时候，心里面觉得有点怪怪的，就是怎么求真民调做出来的数据怎么跟外面的人都不大一样。所以求真民调出现的很早，好，这是2023年的回忆。那你拉回来就看，就是说，那到底黄国昌是讲说钱都他自己出的嘛？好，那大家其实想知道是这样，就是说你的钱是自己的，还是有金主？最不好的状况是来自于国外，这是最不好的。但是没有查之前，没有人知道哦。你要等检察官查了才知道。好，但是北检这一组先跟大家介绍一下，他们的案子有一点特别，因为他们办了不少这种共谍案，比如说立法院助理的共谍案啊，或者是这个商人啊找这个前国会助理啊，这种共谍案其实严格讲叫国安法，但是它不归2审管辖的，所以呢，这组叫狱组，就是御驾亲征的御。那这组还会接什么特殊案子呢？选举的时候的查贿选，比如说台北市的归台北地检署嘛，狱组要负责这个，所以他们大概有一定程度的政治敏感性。但是因为我刚才讲前面他有国安法有一些共谍案的事情，这一组人跟记者的往来比较少，然后前一阵子因为北检有些升官嘛，然后他那个原来的主任就接了中组。所以现在来的主任是个新的，台南原来以前在台南，后来调法务部办事，在检察司，然后这次接狱组，他有个好处啊，他跟谢兴恩一定不认识，或者不熟，所以面对谢兴恩的事情比较没有人情包袱。为什么讲人情包袱？因为你知道谢兴恩是司法记者联谊会会长，他是一定可以进出台北地检署的。联谊会会长还有一个好处呢，因为北检为了要防那个泄密嘛，他是每一个组啊，比如中组的办公室你都要刷卡进去哦。但你不是拿了记者那张卡就可以刷进去哦，记者那张卡是不能刷的，你要打内部电话，中组的人愿意才会有人开门让你进去。那现在因为检察官都怕惹麻烦，所以通常都不会接受，但是。中组的主任检察官那一间，他有独立一个门。通常主任检察官这个时候会跟你在他那一间，可以聊一聊。好，那因为尤其又是会长，所以都会认识，而且他也不是跑1-2年而已，好几年了。那换狱组接，因为中央社告他的就先分到这一组来，那比较没有人情包袱，人情包袱。那这个王一川现在告的呢？应该也是会并案给这一组，他应该已经指定分了一个检察官嘛，所以呢，现在怎么办呢？我觉得我不会那么快就猜说凯斯到底是什么了，但是我是真的也很好奇，凯斯这几年花的钱，是自己的，还是金主的，还是
最好不要有外国资金，不要有境外资金，因为那个对我们事情的判断完全不一样。可是比较严肃面对的是说，媒体的狗仔哈，我们的规范相对比较清楚了。那你知道狗仔曾经造成悲剧，戴安娜王妃的事情，这是最浅而易懂。然后呢，对隐私公众人物的隐私权这一块怎么办？好，但是如果是政治人物，今天可以是黄国昌养狗仔。好，但是如果是政治人物，今天可以是黄国昌养狗仔。那如果哪一天，这个我也是乱讲，台中的民进党市议员如果养狗仔去盯24小时盯卢秀燕，卢秀燕受得了吗？她可以接受吗？就是你在看养政治人物养狗仔这件事情，你只要换位思考，就比较不会掉到蓝绿里面去。OK， 可是这整件事情一路往下，刚才东豪，我们在节目里面也一直在分这一块，上狗那个身份跟时间点。因为黄昌自己在荧幕讲说，我那时候一介平民啊，然后我什么什么，可是当2024年2月1号以后，那显然就不是一介平民嘛，所以是不是还是有这样的一些的事？这些时间点的切割当然重要，还有包括一些就是这样，但你拿证据啊，我到底好？媒体上不是有一些大家去就是模拟的一些对话的一些的内容，那时候我记得还有什么收兑啦，什么什么类似这些，一个是2024 2月1号以后做的这些事情，如果有。那你觉得怎么样？2024以前，如果媒体上面有出现一些，还包括刚刚讲陈时中的这个啦，或是什么收兑啦，陈时中被拍2次嘛，一次是选台北市市长的时候是参选人身份被拍，一次是去年7年啊，他是政务委员身份的时候去参加女医师协会被拍，这然后一个丢给徐巧芯，一个丢给王宏威，那王宏威比较倒霉，他要道歉，来张哥。我觉得一件事就是说，立委去组这一个去跟政敌，跟曾经从政过的人，目前无政治者身份去跟人，好，其实2种，那毫无疑问，你是立委，当然身份特别嘛，因为你可以透过立法院的职权，可以知道很多事嘛。包括说一般人民不能知道的，像机密预算等等，你都可以看得到嘛。所以他的身份别是一个很特别的，很特别。你像林俊宪也看得到很多的机密资料、机密预算啊，所以他的身份是特别的。他的身份是特别的。那你特别的人利用这样的一个方式，而且专门的对付你的敌对政党的人。你敌对政党的人这样的一个作为，其实在现阶段，无论所谓的英国、美国、日本这种高民主发展的国家，谁也不敢做，谁也不敢做啊，这是一个政治的底线，这一个是刚才讲的示意图嘛，有没有这个真的存在？有，有，只是。没有把原本拿出来，而是示意，某种程度上也有一点保护谁提供的嘛，保护这是示意图，有没有此事？有，然后他后面写了收兑辛苦了，对不对？对。那这里面2023年，好，那请问一下，知不知道是跟谁呢？群组里面，我说他们应该知道啊。如果你有看过群组，他们一定知道。看过群组的人，知不知道是跟谁？传说是个大咖。很敏感的人那所谓敏感的定义是什么？敏感，他们说是跟了一个很敏感的人，连名字，他们知道名字要不要曝光都很挣扎都很挣扎。所以你看到，你跟蔡英文也不会敏感啊？没有，那当然了，他所谓的敏感人名字要不要拿出来都很挣扎。你记得这个是劲报写的，对。那
劲爆的总编辑不是有上了一个网络节目，他们自己的啊，他们自己的，但是它里面有说到一句话，有些敏感的人，如果名字曝光，很多人会骂啊。好，什么样的敏感？好，那现在啊，大家在讨论啊，今天也是讨论敏感啊，郑文灿副院长都跟了，那还有谁很敏感啊？大家就是往上推嘛，跟啊，也没什么啊，大家都会往上推嘛。好，潘孟安那时候还总干事而已啊，大家就会往上推嘛。2023年的时候，赖清德还只是副总统啊，大家都开始往上推嘛。那2023年呢，又是个总统选举年，大家就开始往上推猜嘛。总统候选人啊，大家就开始猜嘛，你到底是跟了哪一些人嘛？好，那所谓的敏感，当然你说正副总统敏不敏感？敏感嘛哈，国安会秘书长敏不敏感？国安局局长敏不敏感？检察总长敏不敏感？调查局局长敏不敏感？调查局局长我就觉得差就可以。好，调查局拿到。那有的时候会出来骂，那我主观的想象，我们主观的想象。啊，那个字标你什么？你连他都敢跟哦？什么连他的衣你也敢入哦？那这个敏感的人到底是谁？而且连名字要不要讲出来都要很挣扎。但他们写的人知不知道这个是跟谁？当然知道。然后你看名字没有写出来，多挣扎。因为所谓连劲爆总编辑都说敏感的人，我比较好奇，黄国昌对这一篇没有要提告，没有说是捏造的，没有要提告啊，因为群组里面很多东西都被看光了嘛，他应该提告啊，说捏造的啊，捏造啊，不会啊，你捏造的时候，传个人把手机交出来，数位还原都有啊，都会有啊，这一个为什么全部都遮住？而且为什么会遮住？你注意看，劲爆在报道里面就说有 S 叫谢有回话，然后跟的林有回话，对不对？然后里面有没有写回话的内容？没有嘛，因为敏感。你看他连再造他都要给你点嘛。我们假设一下，如果被跟的是总统，被跟的是总统啊，问题严不严重？因为总统兼三军统帅，在蓝白的逻辑之下，跟蔡英文没问题。会不会有问题？如果你跟国安会秘书长或国安局局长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如果你跟他们刺探总统行踪，有没有国安法的问题？有没有国安法的问题？所以我说，你不当立委的时候，我要看你跟的是谁。那个人敏不敏感？那个人敏不敏感？所以你所谓的说政治人物的时候，当立委是一回事，你没当立委，我要看你跟的是谁。因为你跟的人非常敏感的话，那会有问题。那就会有问题嘛。那你说，其实东豪跑司法嘛，然后我们都待过一周刊啊这一类的报纸嘛。好，讲白一点的话嘛，有时候我跟陈东豪也都知道，有时候司法单位，有时候我们也有熟的人嘛，会来问一下啊，你们那一篇隐匿名字写的是谁？啊，你们会那个是谁？啊，熟都会来问嘛。如果他们讲那个人很敏感，讲出来问他，如果一讲出来是你一般人不应该用这种手段刺探的，你刺探平常人就可能有妨害秘密哦。如果那一个人极其敏感，甚至于有国家职务的问题的话，就有没有涉及到国安法的问题哦。你看那个今天王玉川跟那个律师去告。然后突然一篇新闻就出来了，北检分案国安，半个小时新闻就出来了，北检分案国安组调查。那我才按理，我觉得我按理的时候，可能地状都还没有送进去哦，对不对？当然了，好，按完你以后再走进去再地状嘛。对啊，地状的值班的检察官说，我受理嘛，受理了，就这样，好，受理完，然后半小时通。
分案啊，国安专组调查，那有趣了，你半个小时啊，国安专组好了，就一定有人看完了以后。里面看出什么端倪？因为也没，其实那个起诉书，你那个告诉状的时候，有人看过了，就是说里面的东西，就是说奇怪，能看完了，怎么会你直觉要交给国安专组嘛？那换言之，就是前面就已经有部分了解了哦。那换言之，就是前面就已经有部分了解了哦。你一送进来，我就讲一句话：去年5月3号，那个姓钟的去安林申告那个告发那个金华城案啊，金华城案，你还要姓钟的，因为他今天不在场，他安林告发嘛，对不对？对啊，当天的新闻也是北检。已分案我这边案完，我还是告发，还没有状，可告发哦。已分案，那表示什么？前面北检早就已经在动了北检已经早就在侦查。那这个案子，安林申告状都还没递进去，好了，就算你真正递进去了，剩下的时间也没多久嘛。好，你安林申告半小时，那你递进去的时候大概只剩下10分钟嘛，大家受理啊，全部办完。大概所设的时间10分钟，然后突然一条新闻，北检已分案，表示已经知道某部分事情了。可是现在，所谓公众人物或政治人物，当然尤其政治人物一定要被监督，这是一定的。然后，可是也听到有蓝营的有一些朋友就讲说，黄国昌这样很好啊，政治人物才会自我约束啊。只是这整个那个分野，就是让大家觉得说这样子，尤其是有政治人物、有立委、有民意代表或议员的这样的身份，如果真的筹组像这样的一些东西，无差别式的做这样子，会刚上空有意思就是说，从来没有民主国家有人敢这样干啊。不会啊，罗致政就疑似偷录总统跟行政院长的音啊，然后至今也没有调查出来录音是真的还是假的，没有，他是自己落选哦，但是国安组专组有没有去调查哈？录音是真是假？偷录总统跟行政院长的音，而且他时任是立法委员哦，那。这个到现在还是一个罗生门，也没有人敢说那是假的。好，那如果不是假的，那就是真的。也没有人去调查啊。所以当然，我们刚刚在前面在讲这样哈，台湾现在太多事情的问题就在于2套标准。所以等一下我反问一下，那你认为罗致政这样做是不违法是对的吗？所以我就要说嘛，那反过来不是这边跟也不对嘛？所以就是要一套标准嘛，哈，要查都查嘛，哈，这是第一个啊。我自己就被跟拍过，而且是私领域的事，是我感情的事。请问跟公众利益什么事嘛？哈，而且还跟我到超市去买菜哦，真的所以那个是媒体，那个是媒体对揭露八卦也有兴趣。我们知道了以后都予以祝福。没有，所以我们刚刚说同一套标准啊，第一个公领域跟私领域。好。公众人物跟一般人，我认为一般人对他的隐私权，你必须要高度的去保护。那我们公众人物的隐私权确实是比较低一点，甚至我们的财产都得要申报上网哈。可是公众人物他也有私领域啊。我认为狗仔，你可以跟我的公众领域的事啊，我有没有贪赃枉法，我有没有做不该做的事情。但是你跟踪我私领域的事情，然后贩售图利，他是为了图利嘛，他为了赚钱嘛，为了流量，对他为了要赚钱嘛，那这样子大家觉得可以忍耐吗？可是民众很喜欢看，所以这件事分成3个层次吧。第一个，法律层面有没有违法？刚刚钜献委员说的，这个要等法官认定。但王义川去告了4个法，个资法、社维法、国安法、刑法，听起来浩浩荡荡的哈，但是。我觉得啦，他就是要以告促查啦，用提告来让检察官司法力量介入去调查就像黄国昌说的，你要来查我的低潮、随身碟、手机通讯了吗？那这个是相当可能的嘛，这是第一个法律层面，我觉得你提告到国安社委这个，我觉得是有一点奇怪了哈。
第二个是道德层面，道德层面是大家刚刚讲的最多的。这件事到底有没有触犯法律，其实大家都不知道，而是道德层面。可是刚刚大家讲的很多故事，其实也都很多是推论。现在很多政治人物的爆料，好像都是黄国昌指挥的。但我要告诉大家，过去1年，其实我也有听过，有一些这个我不知道他是狗仔，或是不小心拍到，或是什么，他拍了一些照片，然后来跟蓝营的民代兜售。是要钱的啊，是要钱的啊。那我没有看过，我也没有去接触过，因为我个人觉得这有一点问题啊，所以我接受爆料都是当事人一定要赶出来，我可以帮你保密，但必要的时候你要赶出来哈。你要是直接相关人，这个是民意代表接受爆料，你要去查弊，你要去揭发什么，这个做法就是一般的做法。对，所以如果跟我有开价或是什么的啊，这个我是不会去碰的哈。但我要讲这件事，就是代表说，可能有很多人在以这个为生。对，就是他就是专门去跟监政治人物，然后跟到蓝的就到绿的去兜售，跟到绿的就到蓝的来兜售哦。那事实上有这种人，因为我就知道哈，那我只是不敢去碰而已啊，这是第二个啊。所以刚刚说，陈培琪这个爆料这个1.2亿的豪宅。是不是黄国昌喂给林传媒了？我刚刚也去看李正浩的脸书，事实上还是用问号。所以大家都是推论，好，这是在道德层面上面，大家现在都是推论啊。那第三个就是民众的观感啊。事实上，我认为民众不管他是基于八卦啊，这个窥探，或者是真的想要知道政治人物的弊端啊。我觉得民众是欢迎吹哨者，欢迎吹哨者。所以今天这个国昌主席他其实在讲话的时候还算是很硬气，因为他知道民众可能是想要知道这一些的哦。所以我们今天要看的是，如果黄国昌主席真的有一些媒体人在配合他去调查一些事情。那你设调查的东西是公领域的还是私领域的？你调查的人是公众人物还是不是公众人物？我们举那个王一川那件事，那是连跟9天。对，连跟9天应该就不是单纯公领域的事情，而且从青埔那边跟到台北来。但我不知道说他们是不是收到什么讯息，说王一川可能怎样怎样，所以去跟，我不知道。谈恋爱。对，我不知道。好，事实上右转了。事实上，我觉得我当时也被跟了好几天。好，那是我跟到我去买菜是有什么意义吗？好，没有意义啊。跟到我去买咖啡有意义吗？也没意义啊。但我相信跟了不止9天。所以狗仔大家都讨厌啊，说真的，侵犯隐私权大家都讨厌。那我这几天就一直在思考一个问题，叫跟骚法的修法。当时跟骚法通过以后，我就觉得很反对，因为它只限于跟性以及性别有关的跟踪骚扰。是。可是我实务上处理过太多不是这2个的跟踪骚扰。第一个讨债的，好。第二个诈骗集团，他先给你跟踪骚扰，了解你的作息以后，然后趁虚而入哈。然后第3个。激进粉对我们的骚扰，或者是这个，譬如说之前小草对我的这个跟踪骚扰也有嘛，那可是这个我们几乎都没有办法处理。这个是社违法的范围。他当然跟骚法比起来的话，社违法，因为你只要用到社违法，社会秩序维护法很低，你就知道他的那个都很低。对，然后对，它是低，而且它那个界限很宽。跟踪或什么，其实在现代法令是有社违法，但是那个一般罚则因为太低了。对，所以没有人在怕，而且我们也很少因为这样就懂得去提高社会法或者什么的。所以我觉得标准要一致啦狗仔不管是谁养的。没有好狗狗跟坏狗狗之分就是你做的事情到底是为了公益还是调查人家的隐私权第3个跟骚法的这个法令的这个罪行，我觉得要扩大。无故去侵犯他人的隐私权，然后跟踪骚扰，我觉得都应该纳入管理。可是卷委有没有听所以刚刚讲说，搞不好第一个黄章底气这么强，第一个可能是他觉得反正你就告我不到，第2个他觉得老百姓搞不好会喜欢看，但最重要一点是，不只是白银的支持者，搞不好会觉得，你做的对，连蓝营，因为蓝营最起码我目前看到有一些政治人物也说好啊，也有，更不要说蓝营会不会有一些的支持也觉得对，就是这样，去跟着绿营的去这样，他就会变成是这样。所以黄国昌刚刚讲他底气很多，讲话也很大声啊。对啊，像刚所有委员就有帮黄国昌稍微讲话了。那这个黄国昌，你知道国民党这个时候不敢攻击他了。
因为还有蓝白合。但是黄国昌也不在意什么民众啊，什么司法。我今天都从来不讲司法了。黄国昌只在意一个人啊，柯 P 啊。那柯 P 这个时候不砍我的头就好了。对不对？你陈佩琪，你去看房子，几个人知道？对不对？那陈正金有没有讲出来？你说李正浩用问号，李正浩没有问清楚，那哪会写出来？你黄国昌如果敢去提告，明天就变肯定句了。但对于柯 P 来讲的话，他绝对这个时候不会去动黄国昌了，因为我一直强调，他们两个现在合作是各有政治利益明年是2026年大选柯 P 现在有脚镣啊，对不对？电子脚镣啊，那他不能跑来跑去啊。那谁可以去辅选民众党的这些议员或县市长？那他一定要保住一个现在民众党最有声量的人。如果你是民众党的议员候选人，你最希望谁去帮你站台？柯 P 以外，黄国昌啊，所以柯 P 怎么会打死黄国昌呢？那民众党其他的立委来帮你站台，你要不要？你的名字都不一定讲得出来嘛，效果差很多嘛。柯 P 这个时候，但一定是要支持黄国昌，就跟国民党要支持黄国昌一样。这是政敌嘛，政敌里有个高洼嘛，只是这样的关系能够维持多久嘛？对不对？就算陈佩琪去看房子，他们跟几个人讲？那不可能贴在政党的脸书嘛？对不对？说这最近但陈佩琪有讲他到处那段期间为了帮他儿子，那四处去看，对不对？所以这个在党内其实是有几个人知道。其实我今天一直讲的是道德问题嘛。你有养狗仔好了，就算你有1000万个正当理由了，你可以派人去偷拍你的老板嘛，柯 P 他偷拍柯 P 那时候搞不好他还不是民众党的立委嘛，但你偷拍陈佩琪的时候，你已经是民众党立委了，你逃协也逃给你，往那个丢，对不对？而且你偷拍了不是自己欣赏，你在家自己看就没事嘛，人家丢给媒体，对不对？所以我今天一直强调的就是道德层面也不论狗仔好不好了，那你黄国昌当然讲嘛，揭弊嘛，那陈佩琪是弊吗？陈佩琪去看房子，难道你认为是弊啊？陈佩琪去看房子应该没有被偷拍因为我们没有看过照片。对，我跟你讲，听过这件事。我跟你讲，对，你觉得是被爆料？我跟你讲，林传媒怎么敢写？陈登清你怎么敢写？你是总编辑呢，对不对？好，我不知道这个是李正浩老师不是我的事。对，这个到底有没有？后面大家再慢慢查有没有这些状。可是刚才如果这样讲，东好，我很想问一下，对黄国昌来讲，他最近所讲的这些词，他已经那时候在柯文哲时候的时候，司法迫害就是一直被拉上台面了。现在黄国昌，你只要因为这是王一川告，虽然是个人告，可是他已经直接讲北检鹰权要来看什么，也就是说，你可以预见得到，在未来柯文哲的案子、黄国昌的案子，只要是民众党的人涉及到这些，一定都是司法迫害案子。当然啊，他当然用司法迫害，否则要用什么理由？为什么我们会笑说齐飞轮会有300万？司法检察官没有继续查，你怎么会知道有这个桥段？检察官不是约谈的人，你怎么会知道送300万进去的时候他正在彩绘轮？彩绘轮是八卦是好笑因为彩绘轮还没有涉及到汇款，只是不当的政治现金。那不当的政治现金跟收受跟收受汇款那个刑罚的程度差很大。这就是公权力介入的时候，它会带出来的效果。就讲一个，不要用柯文哲了。不过上你节目的时候是谈扁案，记不记得当时比那个检察官查下去的有一段，说有一个企业2代刚好在官邸，然后呢阿扁回来，然后就叫他到旁边的房间，他做了一个动作，他看到还听到他跟检察官讲的，那个扁嫂第一夫了，拿起那个叉子，就跟阿扁吵架，丢阿扁，小李飞刀就射出去，够八卦吧？很八卦吧？但是他有没有还原当年玉山官邸里面互动的真实性？也还原了。他跟犯罪的重要情节有没有直接相关？没有。可是，在那个互动里面，你看到什么？权力关系。那个权力关系后来影响到陈水扁的扁案里面很多案子。那你当然用政治解释，所以当扁案起诉前吧，
其实随着越来越多，那个时候也是泄露侦查秘密哈，侦查秘密那个时候也是在起诉前就泄露了哈。有没有满足大家？有，但是满足大家的八卦的同时，你是不是对阿扁那时候发生的事情有八卦以外的认识？一样啊。他同时兼具好多性质。那你再回来看黄国昌跟柯文哲，柯文哲不一样是金华城，黄国昌目前没有这些事情。黄国昌是政治人物养狗仔，你到底赞成或不赞成？你是支持的还是反对的？或者他是应该要有底线的，还是没有底线的？所以我才会讲说，你换位思考，如果今天被跟的人叫卢秀燕，你的感觉会怎么样？因为现在被跟的是叫王义川、陈时中嘛，绿营的支持者的反应你很容易理解嘛。如果今天是蒋万安被跟，你的感觉会是什么？如果今天有另外一个政治人物跟的人，叫柯文哲，柯文哲被放出来了，继续跟他，你的感觉为什么？目前这一块，这个社会有没有一个相对多数的答案或者看法？我不晓得，因为以前我们没有遇到过这种事情。为什么？因为以前政治人物不会干这种事情嘛，那个底线在哪里？大家心里有数嘛，我根本不会去讨论这个事情嘛。现在居然要讨论这种事情啊！好，如果真的这样，但金华，那个低潮里面，蓝营、绿营、白营，你不知道哪一营的人会不会在那里头啊？现在又牵扯到蓝白合，对，那蓝营的人会因此有一点点心里会见猎欣喜啊！我不知道，我觉得有点矮幼，不知道会不会有些人会觉得有点矮幼。我觉得这个对于国民党来讲，现在大方向战略上面，现在因为跟黄国昌合作，所以他们可能觉得很放心啦。可是说实话，你不知道他低潮有多少东西，至少你以他这几年我们这样讲你看从2022起算到2023、2024到2025 3年的时间横跨3年的时间，然后你也真的看到他告诉你，就他这个不能说他告诉你啦，因为他至少没有否认那个 LINE 对话群组的存在啦。那其实那个 LINE 里面的群组，包括这个谢欣恩在内呢，其实你看1+4就里面王一川这个他的不起诉书里面看到是4个人嘛，所以1+4至少里面是5个人，是一个团队所以一整个团队有3年的时间在做跟监的事情，那你想想看里面跟了多少人？一整个团队有3年的时间在做跟监的事情，那你想想看里面跟了多少人？里面跟了多少人呢？3年的时间呢，而且现在看起来呢，这一大段时间里面，这些人看起来没有失业的状况啊，只有有人有身份上转换的差别，就是谢欣恩有身份转换上的差别。可是其他几个做摄影的看起来差别并没有这么大，所以这就是你去想，3年的时间他可以跟拍多少资料留下来，然后取决于他要报跟不要报。那要报跟不要报，你可以看到2022的时候，因为他当时没有任何的公职在身上，所以他手上拿到的资料呢，他几乎可以看到他是拿给其他人去做爆料，然后只要回到他自己身上来的时候呢，他就会让他自己在自己手上报。所以你可以看到，就以黄国昌来讲，手上有多少的资料，是不是一定都是民进党的，恐怕都还是很难说啦。否则就不会现在这么多人在猜这个柯文哲或者陈佩琪哪一些资料是不是来源可能是来自于黄国昌，因为实在存在太多的巧合啦。因为虽然不能讲说一定是黄国昌拍的，但是存在在客观上看起来的可能性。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你怎么知道里面一定就都只有这个民进党的？你怎么知道也只有柯文哲跟陈佩琪的？你怎么知道里面没有其他人的？是黄国昌当下的需求，他要爆谁的料，对他当下的需求才对得上，才是有利的时候嘛。换言之，他当下现在需要跟国民党合作的时候，当然不会爆国民党的料啊。所以这时间双方可以合作啊。可是这个情况为什么说这个对国民党来讲要想一下的是，这个我们讲说蜜月的时间会有多久是很难说的。为什么？因为光是到了2026的时候，对现在黄国昌跟柯文哲之间要处于什么关系，这恐怕还不是很确定。但是到了2026的时候，如果一旦方向是黄国昌出面要去谈的时候，你怎么知道到时候黄国昌跟国民党之间双方在谈的时候谈到什么程度，会不会不顺的时候？你就突然看到哪一个料突然从哪里浮出来，手机突然叮出现一张照片，正在谈的人的相片，这个有点恐怖哎。然后那一个人可能是挂国民党的党籍的所以这很难说。你刚刚讲这个，就拿最近出现的事，对，他不是那个王世坚不是有直接回呛一些东西，对。
那黄昌不是讲说什么温泉啊，什么温泉有没有人什么官说啦，听得懂的就听得懂。不是我一直到现在也没有办法理解，就是如果真的有人涉及到任何一些，像现场2位有民意代表在啊，如果有人涉及到这些的话，民意代表应该揭弊，就把它给弄出来啊。你单纯讲一个隐晦的那个词，这意义是什么？其实武哥现在就是要让别人怕吗？其实武哥讲到重点，你去注意哈，就是说。我还是要把事情啊，就是分2个部分来讲啊。为什么要分2个部分来讲？第一个哈，就过去我们看到了，就是说对于政治人物的这个揭弊的行为，或是说这个媒体在检视政治人物揭弊的行为，它有一个揭弊作为一个大的前提，也就是我听到了某个传闻，或者我听到了某个风声，然后呢，我去检视、去查证。或者甚至去跟相关的一些过程，那所以过去媒体在检视的时候，包括过去我们收到这些爆料资料的时候，你要去检视去做追查的动作啦。所以有一个大前提叫做我收到资讯，我收到资料，我不是无缘无故去做这一件事情。可是问题在于说，黄国昌今天假设啦，我们现在先做一个简单的假设啦，就假设陈时中这些事情都是跟他相关的啦。这个假设如果前提是成立的，那你要问一件事情啦，请问陈时中跟黄国昌的这个认识的好朋友去吃饭这一件事情，他弊案的在哪里啊？就那个风声是什么？你风声是他听到他去吃饭呢？我们会因为听到，就比如说我不会听到哈，今天吃饭，对，就今天义夫哥啊跟俊宪2个要去吃饭，然后我就认定他们2个去吃饭哈，他们在哪个饭店，这就是密会，好，我就先下结论说他们2个一定有密会，然后密会的时候一定牵扯到某些利益交换，好，然后我就做完连看了之后呢，我就直接拿出来爆料，我们不会做这种事嘛。因为这是中间完全没有任何逻辑上去推演的可能性嘛。可是你看到他是现在至少讲陈时中这件事情里面，我们回到这张照片去看，就算是你要讲说这个有十指紧扣的状况，第一，它跟公共利益什么关系？第二，它跟弊案又有什么关系？第三，你接到的，你从你的这个跟你比较好的企业主那边听到的，也不过就是有这场饭局而已啊。那你是听到饭局里面他们要爆料什么事情吗？你是听到饭局里面他要密会分配某一件事情的利益吗？都没有呢。他现在就是知道这个饭局之后，就叫人家去看呢。所以我才讲，如果那个假设的前提是存在的话，那去跟监跟跟拍陈时中这件事情没有任何公共利益可言，他就是要看能不能拍出什么东西。这2个层次差多少呢？我建立在我知道了听到了某个消息，听到消息来源之后，我去追查证是不是真的，跟我知道他要去吃饭，然后我一定要拍出某些东西出来，那就算拍的跟弊案没有关系，跟公共利益没有关系，但我就是觉得这画面拿出来可以看图说故事，让他丢出来去讲话。这2个层次差多少呢？武哥第一件事情是为了公共利益哦，那第二件事情是我怎么样都要让他可以上媒体见新闻，这个东西就是标准的，你就是为了爆料而爆料嘛，而且这个爆料基本上是建立在伤害的前提之下嘛，因为你跟公共利益完全没有任何的那个交集嘛，所以你去看黄国昌做的事情到底是真的为了公共利益他去做揭弊，还是他今天就是要跟监跟拍？我觉得你们一定都有弊案，所以我只要有一天早晚会拍到你的弊案。可以建立在这种信念之上，然后不断的去做跟监跟跟拍的事情吗？所以你去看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谈到好几个案子的时候，包括他去跟这个好，我们现在先不讲说这一定是黄国昌做的啦，就是梁文杰的案子里面，请问抽加热烟这件事情到底这个里面弊案是什么啦？然后或者是你去看到这个沈伯洋的违规停脚踏车这件事情，它的弊案是什么嘛？你是听说了哪件事情，然后所以他需要被跟监，他需要被跟拍。这些部分我们都没有听到跟弊案有关、跟公共利益有关甚至武哥，我们在听到很多的爆料内容里面，有时候你很单纯看到一张图片的时候，会觉得那又怎样？就好像我们看到陈时中这一张，就是旁边先生都在旁边了，然后太太是知名牙医师，请问这一张照片那又怎么样？很多时候我们都把很多东西删掉了呢，但它逻辑跟我们是相反的呢。它是我一定要追到你有东西可以被报道为止呢。这个是建立在一定要伤害你的前提之下，才要去做这样的跟监跟拍的内容呢。所以它2个逻辑是相反的。那你就要问一件事情它这样的过程里面，如果它是建立在可以拿来被媒体报道、有新闻性、有话题性的话，那这样的跟监跟拍资料，跟我们刚刚所谈到的要找到可以揭弊的资料。假设揭弊的100件只能抓到1件，这种可以拿来看图说故事的，不知道成千上万件。这些东西如果要讲说，如果是这样来验证说它的低潮很满的话，那我相信，那低潮应该满满的。因为任何人任何情况之下都可以被拍到可以拿来看图说故事的内容，而且遇到选战的时候，特别强调，遇到选战的时候，选前1个礼拜、2个礼拜，我光是丢这些东西出来，你讲都讲不清楚啦。
那这种东西在政治上破坏力大不大？当然很大。所以最后还是要讲一下这个哈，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其实政治人物在自主团队跟监还是会违反这几条法律啦，包括妨碍秘密啦。因为像吴欣盈跟她前夫之间呢，就是用妨碍秘密这一条啦，然后确实也是判她前夫有罪啦，就是这一条的部分是有成立的啦。然后下面还有包括个资保护法跟刚刚武哥所提到社会秩序维护法的部分。没有正当理由跟追他人劝阻不听的，只是罚得很轻啦。但不管罚得轻重，至少这三个法律都告诉你，这个行为一定不是对的事情啦。政治人物组了一个跟监团队，这绝对不是一件对的事情啦。否则如果政治是这样玩的话，那台湾真的是会。光是那个图片这个满天飞的情况之下，这个恐怕跟我们前面在谈的那些是完全不相关的事情。来，俊文要会那么。其实我还是回来讲这个所谓道德下限的问题了啊，因为刚刚清广有提到嘛哈，就是这位物流大亨这位诚信董事长他其实蛮出名的他一年都赞助大概100-200个公益团体OK， 各行各种都有大好人，宠物啊、妇女啊什么他都赞助。那他不知道怎么样就跟黄国昌蛮不错嘛。黄国昌在野的时候，就离开立法院的时候黄国昌成立那个什么JB联盟。他都支持他，那最稳当的是什么？就是再有自己的媒体嘛，所以他拿钱出来创办林传媒，那这样的话算是对你很大的一个恩人嘛，那最好的时候他还派黄国昌去一家上市公司当独董，大开头那一家，不要乱讲，大什么桶啊？对，大什么桶？没有当上就。这位摄影记者写过《经营权之证》，摄影记者写过，摄影记者写，所以他对黄国昌是不是很支持？我讲的是还是道德没有问题。那么您这恩人跟你讲，我赢请陈世忠假帮，你听到的反应是你派狗仔队给我冲过来，给我偷拍也不是自己回家欣赏，你跑去逼。林传媒要播要爆出来，林传媒哪敢？头家请人客，你把头家的人客，你给看出来，你不叫头家怕死，对不对？所以越讲越白。所以这个就压很久嘛，压到最后就后来就留给徐小新嘛，因为就每个人的嗜好不一样，每个人的癖好就是专门喜欢暗算老板。我话头家不甲头家暗算这样，会很难过啦。所以我讲的还是这个面，我们不要讲法律啦。我们才会帮国民党讲有狗仔队，马进啦我们两个也容忍，但是。做这种事情，一般人做得出来吗？非常人是所为。OK， 那其实这件事情，因为王一川告了，那接下来呢，包括在法律上面会是怎么样，然后那政治效应上面又会怎么样？那大家一路还在继续的观察。但是因为今天是礼拜五，下个礼拜一就是中秋节。那在中秋节这个时候呢，你一定会特别关心，尤其在花莲光复这个地方，你知道，对于台湾人来讲的话，中秋节一定有它相关的一些利益。很遗憾是这个中秋节一定对有一些光复的同胞们心里会特别难过，尤其是有亲人离去的这一块。可是眼下生活还是要往下走，所以你看到的是为什么有这么多产值超人？大家希望能够让光复最起码你说生活的水电或是在正常生活上面，希望能够尽快恢复吧。所以现在看起来好，你看到还是有很多产值超人，继续去帮忙。然后这2天我也听到，其实包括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收到那个，就是有很多国军部队的官兵，然后直接去帮忙那一块。我也听到像很多，因为现在不是有一个前进协调所，那所有在现场协调者，我听到像经济部有一个国营事业署。他们是署长也要亲自去，就是现场有任何需要的，一切从宽，只要能够让它恢复的，我全部都做，我全部都要弄。那包括医疗，因为总是会有一些，前几天不是还发生有像慈济的医疗团队，然后也在讲说为什么会被拦阻这些，然后包括像我知道部队像军医局所有这些就是能派的，几乎都下去，目的只有一个，我听到他们讲的那个词是说，中秋以前。一定要让光复，最起码要让他们恢复到那基本的这些生活。现在这个目标可以达到吗？基本上呢，有一个将军，他其实政务委员不重要，将军下去了。
基本上呢有一个将军，他其实政务委员不重要，将军下去了然后将军本来就懂得这种调度、分配，所以会看到现在整个进展开始比较越来越上轨道。然后当然我们还是要感谢一下这些产值超人然后他们在这个的时间里面超过10万人，然后在这么热的天气，尤其是那个屋里有重金属。所以你看很多人回来之后还生病了，还怎么样？那个就叫做台湾人就是这样的一个，这才叫做台湾真正的社会韧性。而这个社会韧性，所以当然要感谢他们，但是后面当然是一个最艰困的，对，因为你要偏乡，你要挺进，你要有秩序，所以本身呢，其实这段时间坦白讲，我是对于那种中央地方吵来吵去，其实现在没有兴趣去管，但是有件事情我是很难过，哪一件？因为2000年4月的时候。我是混了进去，到行政院跟国际救难总署，他们有来看台湾，看921大地震。国际救难总署那些国际专家，对我们台湾当时评价极高。怎么评价？复原，美国国家之力。你看后来他们卡圈呐，复原美国绝对没问题。美国只要一动起来的时候，那个复原是美国那国家之力多强大，计划，日本多强大。但是他们过去的时候，一直对于各种国际天灾，都认为美国和日本，从来没想到有一个地方是你们台湾那种人民的灵活，然后危难的时候那种调度，那整个状况，其实921当然那时候也骂李登辉骂很多，骂张高市政府，可是他们傻眼，他们其实那里面讲到最意外的是什么？当天地震之后，台湾那场地震，后来没有一个人在地震结束之后还死的，通通救出来，有病的都救了，然后你看那个物资就进去，然后整个东西，然后后面下令10天之内清光所有废墟，有的地方6天就清完，那是什么？台湾其实永远出这种事情的时候，社会都会进去，但是社会进去之后，调度、分配、统合，那个时候国际救难总署对于台湾人民的这种自动自发，但是当场就有那个前进协调所，把你调度的很好。把你指挥的很好，那虽然李登辉什么直升机啊什么的事情，然后呢瓷器那是一回事，可是国际上，可是这一次真正的是早就该做了，早就应该中央直接接管，不要去跟傅昆萁打口水战，因为打这种口水战没有意义。那个地方光复那边你赶快的，尤其现在又有个台风，虽然离我们远一点，但是那些淤泥堆在那边，像屋子一样高。再下一场雨，不是白忙一场。那这个时候其实中央早该进去了，只是说这次你会觉得荒谬的是，连便当分送都要我们经济部负责。连便当的分送都要经济部负责。所以现在有这么多的台湾的志工，然后有一个懂得带领100万，没有到100万呐，几万大军的将军过去分配，希望赶快把它弄完。至于那些口水，就不要吵了。什么要不要国赔啊？要不要政府的诚意啊？出这种事情，本身一定就是国家要负责。然后至于国赔呢，反正检察官现在也下去了。检察官下去之后，一定有公务人员，如果在中间过程有违法，那个不要管他是中央或地方，就是国赔。所以其实现在不要扯这么多，而是希望在中秋节，因为刚刚讲921是因为921的中秋节，我就在。中心新村921之后也是中秋节，我们希望台湾的中秋节比较快乐一点，不要这么的沉重。OK， 但是这过程当中，你尤其这几天，除了在救灾能够要积极作为以外，你还是有听到地方跟中央间好，所以直接请教一下，第一个指挥所，那个时候大家指挥所为什么不是同一个指挥所？那中央跟地方。但是好，不管怎么说，现在有前进协调所，可是过程我这2天听到是李鸿源前部长，他说大罢免把大家的互信，为什么这件事情跟大罢免会扯上？我认为不是从大罢免，而是就是台湾的在野跟执政党之间的对立，长久的对立，把政府很多体制都破坏了。我在红十字会待过，我在红十字会的时候88水灾，然后这个南洋海啸，红十字会都有参与救灾。那我在台北市政府也待过，过去真的不是这个样子的。譬如说红十字会的角色，现在就不见了就不见了过去内政部跟红十字会是有签约的内政部是负责救灾，红十字会是负责物资协调。可是这一次
随着民进党执政以后，红十字会角色越来越弱化啊。那你看这一次在灾区的时候，就出现那个物资堆满了，然后在分售、在调配、在收集的过程里面，都出现一些状况哈。过去红十字会透过各地的分会，先募集到分会，然后会去筛检，好有一些什么寄什么脏衣服来的这一些不需要的哦，就不会送到灾区去啊。所以第一个分工，中央跟民间的分工，我觉得也乱了。第二个，刚刚提到说为什么会有2个前进指挥所？这就是李鸿源提到的最大问题。过去一个叫做中央的灾害应变中心，一个叫做地方的前进指挥所，这是2个不一样。一个决定战略，一个决定战术嘛，一个直接去做嘛啊。那如果中央派驻到地方的前进指挥所，他指挥官应该是县市首长，他要听指挥官的调度，因为你是中央来支援的。可是到了地方以后，地方的最高指挥官直接应变下去做的确实是县市首长，要不然的话，2个脑袋啊，2只手啊，各做各的事情，就是会一团乱哦。那可是现在蓝绿的，不管是蓝绿的，现在大家的重点还是在撤离的时间什么时候发布的，还在吵架。对啊，坦白说了。包括我在内，跟我很多朋友最近所有看到花莲的新闻，我们都不想去看这些口水战，我们都去看这个产值超人啊，然后这些民间力量，对，你会觉得很感动。但你一看到这个互相在那边攻击，还在那边说，我出示通联记录，你出示录音档，这种你就会觉得说，泥巴还在那里耶，可是你们就在打泥巴战了。可是灾民是生活在泥巴里面，这个确实就像创夏哥说的很多人对这个观感都很不好，不管是蓝是绿，是地方政府或者中央政府，我觉得状况都很差那刘世芳的角色最近也一直被质疑，为什么被质疑？他是内政部长，大家如果去看灾害防救法里面，内政部长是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不管是灾害的应变、通防、这个收容等等，几乎都是由内政部在主导的但是刘世芳一直到什么时候才到灾区去？9月30，他甚至比赖清德总统还要晚当时台东在发生地震的时候，2022年的918，蔡英文总统也有到台东去。那个时候，徐国勇是内政部长，就已经陪着他去了。总统都去了耶，那你负责主政救灾的天下第一部的部会首长，你不用跟着去吗？你还在台北，还去参加祭孔什么的等等的这个让大家觉得很质疑。然后你现在一直在口水战，这个有人出示了一些录音档，他就出示一些通联记录。你是内政部长你不是吵架王这个其实让很多灾民看到以后也觉得有一点打问号。OK， 来娟了。对了，这个所谓讲的我大部分同意了，但你讲到最后还是在推责任。你说刘世芳参加祭孔，他来花莲现场跑到国外，你这个怎么讲？其实确实啦我们还是看一下产值超人，这个是光复乡的车站它前面你看那些垃圾上面这个图啦，它连斑马线都看不到，对，那根本这个几乎是整个毁灭掉了，结果产值超人冲进来，下面是清理后的，路可以走了，斑马线也看到了，这些人实在是很伟大了，但这次其实最不幸的是因为有人不幸罹难。那我举一个村长当例子，当地有一个什么大马村，这村长我后来发现我很佩服他。第一个他实施撤离，而且他撤离是他在竞选村长时候的政见，他选村长他就写，我如果当村长，我会注意什么呢？他会拟定那种撤离计划，说他高度危机意识，可是他知道说，他们那个村落其实是地质地形是很脆弱的，遇到气候极端异常的时候，很容易发生灾难。我从来没有看过有那个竞选政见是写，我会拟定村落的撤离计划。佩服他了，而且他是真的是没家具，对他很有危机意识，没家具的，但连他都被造假。对，但是他后来不是，他后来说他中央通知他，他就马上去了嘛。所以这个就是第一时间反应的问题。你中央通知你，那你第一个，如果这个村长也一样，也不理他，也许就造成更大的灾难。只是他反应比较快嘛。我想面对灾难在别的地方可能感觉不一样，但在花莲当然傅昆萁夫妇的压力会最大嘛。
各位可不可以想一想，他这个县长跟别的县长可不一样了。大家都说你们是皇上、皇后，花莲王嘛，他们长期霸占花莲呢，对不对？哦，所以他们夫妇受的压力啊，指责他们这个一定是必然嘛。长期霸占花莲呢，对不对？哦，所以他们夫妇受的压力啊，指责他们这个一定是必然嘛，因为几乎所有的花莲资源都在你们手里。哦，但确实中央跟地方在以后灾难的配合，我认为甚至不只要有计划，还要有演练啊。像台南这次灾害也很严重。那后来我们也做了一些的检讨。那在这次也有很多的中央地方配合才有办法解决的问题嘛，这些其实都是宝贵的意见嘛。这是为什么做得不好？我认为也是一开始低估灾害的严重性，不知道说原来它是这么样的一个庞大，所以我提出特别预算灾害的第2天我就说，这个你地方跟中央绝对没有办法处理了，你一定要赶快框一个特别预算来，然后缺什么东西，你大概全国力量要投入，那前线指挥所设了以后，开始就很顺畅，但我认为有可惜，拖了一点时间。如果你在第一时间比如你就判断说，我没有到，我没有把中央的资源跟地方做一个整合，立刻设个指挥所，恐怕没办法处理。那后来设立以后，哇，那个效率就差很多了。然后各部位各单位中去认养，你跟认养一块，认养一块。但是那个时候已经大概2个礼拜后了。我认为灾难当然很痛苦啦，但是我们都是要汲取教训，就是希望能够避免下一次灾害。OK， 但东豪讲白一点了，你现在会听到大家还在互相做这些指责的时候，有人说那就是小美笨，或是因为它牵涉到了10几条，我先不讲财产损失哦，它牵涉到10几条人命，所以现在这些东西就是在累积以后。我先做好我自己的自我防御吗？反正就是在做自我防御了。我还不是这么讲了，在那发生之后，看了几次的攻击发起线都是傅昆萁。这一段时间，我不是要帮刘世芳讲话，因为傅昆萁先出手了，你不可能让刘世芳不回手。但是一回手。很容易被各打50大板。这个因为最近检讨很多了，我是一直很保守的在谈这个事情，因为我担心最后倒霉的不是傅昆萁，是负责要去通知居民撤离的基层公务人员。因为最后撤离的执行是他们，就拿光复乡那几个村，大马村大家现在都知道嘛，因为它全部都撤离。另外一个村没有嘛，尤其是佛祖街那边很惨。因为我还跟三英我们在讲啊，那个责任到时候怎么算？你敢讲说中央完全没责任吗？我想没有人敢讲。你敢讲花莲县政府都没有责任吗？但是这10天来的攻击发起线是谁啦？然后再过来，那一瞬间，佛祖街，我记得不知道佛祖街还是哪里。另外跟上一幕我们在讲，为什么有那些军卡？那个不是10吨的，但是至少应该也有5吨。为什么军卡2、3台军卡在漂流？会有军卡在那个地方，就是表示要撤人嘛。还没撤，水就来了嘛。军卡上面一定有军人嘛，他一定有驾驶嘛。只是看起来那些阿兵哥可能比较幸运，因为你在所有的报道里也没有看到驾驶的状况。就可以啊，反正不管是蓝的绿的，看谁要再继续发起攻击、发起线啊，再丢嘛。
这么会检讨，很多事情本来就是发生这么大的灾难，它会是一连串的 miss 累积出来的。林涛忍不住，他不是那天还开个记者会，还去公布中央延误13个小时，谁先出手？老百姓自己会有耻了。来，上空，最后1分钟。我觉得一件事就是说，那个已经就交给检调在办了吧？对，大家所说的什么你的童年记录，我的童年，检调都会把你调去看了啦。好，我觉得那一个就交给检调了哈。那当然，那个总协调官说，今天中午房子大概会清完哈，然后清淤嘛，然后接下来要清道路跟学校，中秋节前把它弄到。当然，你可以看得到一件事情，就是说，纪连成政务委员啊，军方出来，其实某种程度上，他是用战场管理的概念在处理这件事，设联络人、分组12职等以上联络人要去分配工作，几个人要负责一个家，产值超人跟志工都可以纳入。产值超人如何？就等于他把军民里面的力量合在一起嘛，所以速度效率提高以后，速度很快嘛，哈。那大家就会回想嘛。那为什么前面不是这样哈？那前面不是这样，那可能协调官里面大概跟中央、跟地方大概前面只有一个经济部次长对，压不住，大概跨部会啦，对军方的调度啦等等，可能没有像一个将军里面大概战场管理的概念去处理嘛哈。那当然一件事情就是说，在这一件事情上面里面，只看到我觉得看到一件事情是。国人里面大概对这件事情唯一一个共识，就是不管军不管民，其实他们在共同做一件事：救命，救灾，救命救灾。你这种立场是一致的，在做这件事，只不过是大家的专业不同，可能是我是一般的，我只能拿铲子。那军方可能有些专业的，可能化学兵啊，你也看到工兵啊、化学兵，他们是有专业的，只是说我们的专业都不一样，或者专业吧，但是他们共同都在做一件事，这个才是最大的重点。大概对这件事情唯一一个共识，就是不管军不管民，其实他们在共同做一件事：救命，救灾，救命救灾。你这种立场是一致的，在做这件事，只不过是大家的专业不同，可能是我是一般的，我只能拿铲子。那军方可能有些专业的，可能化学兵啊，你也看到工兵啊、化学兵，他们是有专业的，只是说我们的专业都不一样，或者专业吧，但是他们共同都在做一件事，这个才是最大的重点。那至于说后面大概中央就多负一点责任，我请问一下，清空以后那些灾民的未来的家具、电器等等，你总不能说清完了就说啊，我就这样睡了嘛？当然。那就好像那个俊宪你知道吗？当时花莲家具啊等等被水淹了，怎么都没了，要怎么处理？现在花莲台南那个时候，你们就有经验嘛？那花莲现在也是这个状况嘛？那未来后续里面能够快速的安顿恢复，他们灾民里面原来的生活，那这一部分就要中央跟地方速度要加快了。我跟问他一句话：当你在看到政治人物还在那边喷口水的时候，我昨天看一支影片，空勤总队带着那些专家，再回到堰塞湖垂钓下去，要去放那个侦测仪器。人一下去，整个又陷下去，直升机只好再赶快把人拉回来。在那边喷口水，人家在冒了生命的危险。OK， 来秋王1分钟。对，因为这个时间其实大家就一件事情非常简单，就是做事。
很单纯的做事这2个字，而且是做该做的事。什么叫做该做的事？民众你看这么多的产值超人、物资超人、什么水桶超人，甚至有人还你看有很多的民众哦，就是我们除了看到产值超人这一队之外，有很多还是接应产值超人的呢。就他不能到灾区去呢，我这个帮你们做指压，帮你这个消除酸痛总可以了吧？然后有人是这个你们我虽然不能去，但你中间有一段我可以当接送超人，帮你做接送，这个总可以吧？而且昨天大家在看到画面的时候，人家有那个只有1只手的。人家在铲那个污泥的速度还不输一般人哦，然后你也看到在驾驶这个大的机具的时候，只有1只腿的，那他也在救人，也在驾驶着大的机具哦，在整个救灾过程里面，大家都在做该做的事，做正确的事，在这里面绝对不包括喷口水跟喷政治责任啊，那些东西都是等灾情呢，等灾民安顿到一个程度之后，要算账该怎么算账再来算账。这个时间大家只想该把救的人赶快救下来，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你看在网络上有这么多让人家感动的照片。5哥这不夸张哦，你知道从上个礼拜到这个礼拜，很多人在网络上哦有到灾区去的，回来之后是透过在社群上面看了很多在灾区的人这边努力的照片，然后默默的去帮人家按个爱心、按个赞，然后下面留一句打气的话，就即便已经回来了，还是用这种方式，大家在互相在关心灾区的状况。所以这个时间哦，如果下去只是做这个，我们说你只是在做政治责任在上面互相喷口水清算的话，恐怕对这些民众来讲，他是不会看在眼里的啦。OK， 所以我觉得还是很感动啦，就是每一次的灾难哦，台湾做事的人比喷口水的人多，这是值得庆幸的。但我们政治人物要先做表率，就算我们没有办法下去挖泥巴，也不要在台北这边来喷口水。我也一直跟我们自己党的这个朋友说，这个时候多讲一些正面的。等一下，请问一下，你觉得佩君有觉得他那段话有失言吗？坦白说，我是昨天才看到这个新闻哦，之前因为我已经很久不想去看这个救灾的一些政治的上面的哦。那我看他的脸书，他觉得说这个是中央为了要这个分散这个责任的焦点啊，哈，但我觉得这些都在救灾里面都不重要了哈。政治人物的失言与否哦，我觉得就少讲话多做事了，对，就不会失言。那 OK， 到目前为止，应该算是听到唯一的算是比较好的消息是，刚说总协调官说在今天中午以前，那能够完成家户清淤。各位知道家户清淤是最基本的第一件事，对，因为后面有很多大型的，包括还有很多地方家户清淤就算做完以后，上公刚刚有讲，接下来的日子你不是就进一个空荡荡的家。包括大环境所有的这些，后续还有很多事要做。那当然，也看到媒体上讲说，包括整个不管是中央或地方讲说，希望在下礼拜1就是中秋节，希望在下礼拜1以前，也希望能够让光复恢复到基本的一个生活。但是那就是基本的生活，未来路还非常的长。全民大家所有一些的支持，我相信是所有光复未来能够再起那非常重要的一个力量。至于责任上的一些的归属，对，跑也跑不掉，所有资料全部都在那个地方，该归谁负责的就归谁负责。国内政坛在未来那下礼拜又会有什么变化呢？我们大家拭目以待。非常谢谢现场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你的收看新闻面对面，我们下周1中秋见，拜拜。